那么接下来，我们进入到第三天。那么第三天呢，我们主要的一个东西就是回归了，对吧？这跟我们分类又不一样了。那么回归我们要讲到一些基本的回归方式，那么线性回归这是最基础的，以及回归的性能评估。那昨天我们是讲的分类的性能评估是什么？是不是准确率，还有什么精确率、召回率吧？这几个指标。好，那么第四点，这里又来了一个分类算法，对不对？那么这个分类算法呢，我们为什么摆到这里？就是因为它与回归是有一定的联系的。好，那最后呢，我们还讲一种是什么？非监督学习。当然，这个回归算法里面还有一种叫领回归，在这里我没有写上，这里我们也会讲的。那第六种呢，我们要讲的一种聚类算法，那叫 K-means， 其实就是针对你的数据集里没有目标值的时候怎么去处理，对吧？好，那么这是我们今天的总的课程安排。那首先还是一样，我们呢今天讲的这个回归，我们来看一下回归问题的一个判定是什么，怎么样才能是一个回归问题啊？你的目标值是一个连续性的值吧？什么是连续性的值啊？你这个值能够在某个区间内取任意数吧？就是说你可以无限的去划分，对吧？我们把这种数值称之为连续性的数值。那这个问题我们一直在强调，对吧？你的这个分类啊，回归的这个问题判定一定要搞清楚。回归，你的这个目标值连续的，目标值连续。那么连续与我们前面分类问题，搞明白，分类问题我们是离散的。那离散有什么特点？比如说你这种目标，对吧？你是哪个类别？比如说你是零这个类别，一这个类别，一这个类别，或者二这个类别，是不是一个一个的类别这个数字去替代了，对吧？我们可以看到昨天我们用的这些数据集的目标值是不是都是要么是一个具体的数值吧？那么每一个数值或者每一个数值都有具体的一个代表的意义吧？有没有？有吧？比如18代表的是你的文章哪个类型，或者代表的你分类是哪个类型。好，那么我们今天的主要的这个目标值是什么？连续型的。那连续型意味着它的这个值非常取得可以非常多，对吧？比如说 225.35， 对吧？我这随机举了一些例子啊，比如说这个100，对吧？100.34 都可以吧？是不是都可以？那么这些值你还能不能用一些分类的思想去做？比如说我用一个概率，比如说它是 225.35 的概率是多少，它是 100.234 的概率多少，行不行？不行。因为你的这个连续型的值是不是非常非常的多，对吧？每个人有可能每个人的这个或者每一个样本它的这个目标值是不是都不一样，有可能吧？所以我们要对回归问题去分析或者预测这种回归问题和预测分类问题，它的思想就不一样了。那么今天我们讲的就是回归，对吧？我们讲的就是回归算法。好，那我们接着来看。首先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回归到底能做成什么呢？其实只要你的目标值是连续型的，我都能去预测。那比方说你的房价预测，对吧？比如说你这个房价它的影响因素有哪一些，对不对？有你的这个面积，有你的这个位置，还有等等其他的一些因素。那么这些因素，我可以去得出最后一个结果，就是预测你房价的信息。好，这是其中之一，对吧？比如说销售额的预测，那么这个是很多公司都会去用的。那你就可以用什么机器学习的方法，对吧？或者这些算法去预测你的销售额。那我们知道这个销售额影响那更多因素了，比如说你这个公司的这个收入，你的公司的产品的好坏，或者你的公司的这个研发的投入等等等等，广告的投入是不是都会影响到你的这个销售额，对吧？那这些影响因素我们要去预测，预测这个销售额也是一样，也是要通过这些特征去进行预测。那这也是应用非常广泛的，很多公司都需要这样的一个预测，但是每个公司的情况一不一样？不一样嘛。每个公司的影响销售额的因素一不一样？也不一样。所以你的这个场景就非常广。好，那比方说还来一个在金融领域的贷款额度的预测。这里的贷款额度是不是就是一个连续型的值吧？你能到
得到的贷款的一个值，而不是什么你能不能够得到贷款，这是两个问题，对不对？那这个能得到贷款的额度是不是应该也会以一些影响的因素去相关，得到一个具体的额度吧？那这就是，这都是啊线性回归，或者说我们的回归它的一个应用领域。那当然只要你当前的应用场景都是一个回目标值，都是一个连续型的值，你就可以用回归的算法去做，是不是这样？好，那么这是我们举的这些简单的应用场景啊。当然每个公司它需要做什么我们是不知道，比如说它某个场景就需要用到这个预测这个某个连续型的值，那能怎么办，肯定就可以用回归算法去做了。好，那么接着是来看一下回归算法到底是怎么去预测这个额度的呢？它既然不是用我们前面分类算法，对吧，一个个分类概率啊等等等等这些东西，那它怎么去预测额度呢？我们简单的先来看一下两个例子。比方说一般我们这个期末考试成绩啊，哎，一般不是说你最后考了100分或者说考了90分就给你90分，对吧？有可能你最后的成绩并不是你考试的成绩，而是什么考试成绩加上平时成绩一起吧，一起去考虑吧。那么这个两个，那我们看一下你的目标值是不是你最终的期末成绩，也就是说老师给你在这个成绩单上，对吧，期末成绩在这个成绩单上画出来这个成绩吧，对不对？那它影响因素是什么呢？在这里我们就简单考虑了，就是平时成绩，对吧，你平时的表现，平时的这个出勤率，对吧，上课的这个出勤率，或者说你这个最终的考试成绩，哎，它是由这些因素去影响的。那其实你现在已经知道，一般呢，哎，我有的学校呢就是这样组成的，你的平时成绩占百分之多少？ 0.3 对吧，占30%吧。然后你的考试成绩呢占70%，那不同学校有可能它的这个指标不一样。那如果说就目前这种简单的场景来说，你要预测一个学生的成绩，最终啊最终的期末成绩是不是很简单，只要用他的平时成绩乘以他的这个 0.3 加上他的考试成绩乘以 0.7 是不是就能得出结果，最终你这个期末可能能不能预测啊？当然这已经是我们知道这个比例去预测的了，对吧？如果不知道这个比例，你是不是要去哎找到这个比例去预测这个结果，对不对？好，那么这是我们的第一个例子。哎，我会发现它是由各个特征，哎，这两个特征它的一个来跟某一个这样的一个值去组合在一起去预测你的值。好，那么这时候是我们预测一个具体的值，对吧？如果说，对吧，你判断一个西瓜的好坏，当然这个例子啊只是说举个例子，西瓜好坏，哎，它是一个什么分类问题吧，对吧，你西瓜是好是坏的，那我也可以用什么呢，比如说你的某个特征，哎，它占 20%， 某个特征占 50%， 某个特征占 30%，最后得出的结果，你想这个结果应该是一个什么值啊？是一个连续型的值吧，是不是连续型的值啊？你应该是计算得出来一个某个值，那么这个值，哎，为什么就能够转换成一个分类问题，你具体的是一个连续型的值怎么就到分类问题的呢？这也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哎，怎么样把一个回归基本回归的问题呢转换成一个分类问题。好，那这就是我们啊今天要讲的两种形式。好，那么我们从这一些例子啊，从这两个例子呢可以去得出来，我们回归其实如果说你要预测这个值怎么办，哎，是不是要找到这种关系去预测，对吧？好，那么简单啊，我们简单的来看一下某个数据。这个数据呢我们是给了一个某个城市或者某个地方它的房子的平方米，或者说房子的面积与它房子的价格之间的某个数据啊，我们就是人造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那我们先呢不看这个回归到底怎么做，或者是什么是这样一个回归，对吧？我们先来看我们现实生活中这个数据分布啊，我们可以有很多种形式。好，假设说我现在呢要把这些数据呢在一个坐标上面啊，再或者说我用画图工具给它画出来。好，那我们现在呢比方说我们就这样把这个前面呢五个或者六个它的数据画少一点，对吧？比如说五个数据呢，我用Matplotlib 来给它画到这个坐标里面。那么这个地方我们要用什么图画一下好一点啊？我们可以用散点图可以画吧。哎，那我们这里开启一下
好，在这里我们直接新建一个 test 了，我们只是测试一下啊，直接新建一个 test。那我们要导入画中工具怎么导啊？import 对吧？matplotlib 点 pyplot，我们要知道画图基本是在 plot 这一层对吧？plot 这一层去画的，as 一般我们节省成 plt 对吧？好，那么画图首先是不是你得先定一下你的这个画板啊，对吧？你的画板基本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我们在这里 plt 点 figure 是不是这样定义啊？对吧？先定一个，我可以指定我这个什么画板的这个大小，对吧？Big size，那比如说我们随便给一个值啊，十乘十啊，假如说就十乘十。好，当你有了这个画板之后，我是不是可以在这里面给数据了吧？我给你的，注意了，我们现在画的只能画什么一个二维的图吧？是不是一个二维的图？你能不能画一个立体图？当然它可以，对吧？但是我们一般就不去画立体图了，那只能说。你的只有两个值，一个是 x 值，一个是纵坐标的 y 值吧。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只能看到这两个东西之间的关系吧。那比方说，我们现在影响你价格，最终房子价格呢？我比如说啊，只有一个影响因素，那是不是你就可以把这两个在哎这个表是 x，这边是 y，OK 啊？好，那我们就直接 plt 点画三点图用哪一个 scatter 吧？这个我就不去。讲了啊，那这第一个对吧？第一个值就是你 x，第二个值是你的 y，那后面你也可以指定你的 label 对吧？你这是画的是哪一个东西的图？那简单，我们把数据拿来，60、72、75、80，对吧？那我们前面的特征值最好用一个什么？是不是一个二维的格式去画出来？是，如果说你一个样本有三个特征，那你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用一个二维函和列表是吧？所以你的 x 应该是一个二维的吧？哎，这能理解吧？是不是一个二维的？你们之前画的是什么几维的？列表吗？如果说你有很多特征的话，那你放进去是什么？你可以，哎，当然你也可以画一个，哎，比如说一二三四对吧？一二三四也可以对吧？你也可以把它换成二维的。这个地方由于什么影响因素什么？是因为我们只能画一个 x 吧？你能不能画多个特征啊？不能画，哎，所以这地方要知道啊，可以是一维，也可以是二维的。那我们这里地方60、70、75、80，对吧？60，哎，我们用个列表，60、72，还有什么？75、80，对吧？然后再来看一下83，我们就画这么多啊。83，再来我们的 y 值呢？126、151.2。126 151.8.2 157.5，这是一啊，157.5，168是吧？好，我相信你啊，168。好，那么这是四个，还少一个是吧？174.3，174.3，好。那么，当我们标记好 x y 之后呢，我们就不写 label 了。哎，你什么代表哪一个城市，对吧？我们就不标了。那么这样，哎，我们就可以了。那什么 x label 啊，y label 啊，我就不写了啊。你什么房子面积与你房子的价格，对吧？我不写了，直接展示出来。好，show 一下。那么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的数据吧？当然，这个数据你可以把 x 的这个显示的密度可以调一下，这个也可以调吧？对吧？x ticks y ticks 都可以调啊。那么看一下这个地方给我们的这个数据，其实就是他们这个房子的面积啊，我们直接把它拿过来，我们显示的这样一张图，对吧？它显示是房子的面积和房子的价格，也说你的横坐标是你的房子面积。好，然后呢，房子的价格。那么假设说，对吧？你要去预测一个价格啊。假如说现在只有一个房子面积的影响因素啊，不考虑其他的。那如果说你要预测的话，假如说我现在给你一个值，比如说在这里，哎，我比如说在这个地方，对吧？那这个地方呢，我就表示啊，是我的房子的这个面积在这里，比如说是65到啊，比如说这是67啊，比如说这个67或68也行。67，
那么你要预测房子面积为67的时候，它的房子价格你应该怎么去预测？哎，首先我们直接从这个图上面来看，大概的它这样的是不是哎成一条直线的这样一个关系啊，对吧？好，我可以说，哎，比如说你看，可以看到这种关系是不是简单的一种直线关系？当然，它有可能不是完全的一种直线关系，对吧？有可能有一些点呢比较散开，对吧？尤其是在边缘。那么我是不是就可以，哎，当我这个地方是67的话，我是不是一个垂直往上？哎，那我要预测的价格是不是就在这个位置啊？是不是在这个位置啊？那如果说你不找寻这些数据之间的关系的时候，你预测，哎，你凭感觉预测，或者说你就知道这个结论，哎，你也可以去预测。或者说你如果说影响的特征因素很多的话，那你这预测是不是不太好、不太准了吧？那我们现在只看简单的数据啊，简单的数据，那我们可以发现这样的一个数据的分布情况非常简单，就是一条直线的这样关系吧？是不是就这样一条直线关系？好，那我是不是可以找到这样一条直线？那我预测的时候，哎，大概是呈这样的一个趋势。我只要预测的时候，只要按照这种趋势去预测，是不是就大概能够预测一个比较准确的值吗？是不是这样的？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来把我们刚才这个数据啊，注意了，是对于刚才我们这个数据画出来的这种形式。如果说你们这里面的数据啊，假如说这里面的数据我改一改，对吧？你拿到的这个数据呢？我把这价格改一改，价格改一改，改一改，最后呢，它也有可能是这样的形式。比如说这一点啊，比如说在这里，它的这个点呢，在这里来了，啊，比如说这是这个点啊，然后呢，再来一个点，在这里来了，然后呢，我再来个点，在这里来，或者再来个点，啊，当然是房子面积越来越大的话，你肯定价格是越来越高，对吧？好，假如说这样的分布，那你还能不能找到这样一条什么，哎，直线再去预测了？这种趋势是不是跟你这个自己预测的这个东西是不是趋势不一样啊？是不一样。那这样的话，哎，那你就没办法说，哎，我用这样一条直线，哎，就能去预测了。好，那么我们先呢，只考虑简单的这种情况，我们不考虑这种，先不考虑啊，不考虑这个点是这种，啊，不考虑点是这种情况，我们只考虑点什么呢？是这种情况的，能理解吧？好，先考虑简单情况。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我要预测某个变量与某个这样的一个因素跟你某个价格或者特征与目标值之间的关系的时候，其实我是要找出它们之间的一个趋势吧，对吧？是不是趋势？比如说销售额是不是也是有一个趋势吧？当然我们只能画出一个影响因素，对吧？那这个趋势，哎，就是我们线性回归或者说我们的回归要找的东西啊。回归呢，其实就是找一种趋势，对吧？其实就是在寻找一种能预测的趋势。当然，这种趋势我们是有一些专业的东西来表示的，对吧？比如说我说这个趋势就是一个直线，就是直线，对吧？好，那我们接着来看，当我们的这个数据量画出来的时候，有可能是这种情况，对吧？有人是这种情况，来，我们的房子面积呀，跟我们的价格是这种情况，大概都是这种呈直线关系。那我们把这种关系称之为什么呢？线性关系，啊，要注意了，我们把这种关系在如果说啊，如果说在这个平面当中，你的大概的趋势，并不是所有的点必须得是在这直线上，大概的趋势，哎，我们称之为一种线性关系。那么线性关系啊，它没有具体的定义，在二维当中，那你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一个直线的关系吧？来，我们把这种关系就是称为线性关系。如果你的数据不是这样去分布的，哎，从这里就往上了，那这种我们就不能称之为线性关系。如果在二维当中啊，注意了，在这样的二维的这样的一个这里，我们就只在什么一种直线啊，就是一种直线关系就行了。好，那么如果说你现在有两个影响因素，房子面积或者说它的这个位置影响你的价格。那如果说两个因素跟我们的房子价格成一个线性关系是怎么样的呢？哎，那我们这里就简单说一下就行了啊。这个地方我们也没办法画出来，对吧？如果是一个三维的，你的影响特征是什么呢？你的特征啊，特征和这个目标值，对吧？假如说你的特征现在有两个了，那你画出来是不是应该在一个立体的图，是吧？有 x，有你的 y，有你的 z 吧？
对，那这样画出来的话，那我们给它称之为立体图。那么立体图的结构，如果它成一个线性关系，那么它呢就是一个平面啊，就是说你的数据基本上在一个平面当中。这个等一下我们会有一个图可以看到的啊。至于四维、五维、六维，那我们就不管了。来，只要先理解是一种线性关系啊，这种简单的线性关系就行了。那么对于线性关系是不是很简单，对吧？哎，就是一种直线，那我只要把什么？把这个直线找到，是不是就可以预测价格了？是不是可以预测价格了？先对于这种二维的情况来说，我是不是找到这样一种直线就能预测价格了？好，那么这个地方我们继续往下。那么我们这种线性关系模型呢，其实它就是想找到一种什么属性的线性组合来进行预测的函数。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果说你现在就对于这个一个影响因素和一个目标值，那你去找到这样一条直线就可以。那直线应该是怎么样的一个方程啊？或者说它应该是怎么样的一个式的？这个有知道直线的方程的举手，不知道直线方程的就不举手。其他人知道吗？有没有了解过？或者说你初中或者说你的大学有没有学过这个直线？中学的，对吧？这个不知道，那我也没办法了啊，我只能说这个你再回去看一下，直线就是这样去表示的。其实啊，你先不看这些直线，对吧？假如说现在啊，现在我让你去看到这个数据啊，其实我这个数据是有我规律的，因为是我自己造的，对吧？你可以发现我的平方米跟价格什么关系呢？它是一个乘以 2.1 的关系啊。我是随机举了一个数据啊，它是乘以一个 2.1 的关系啊，乘以一个 2.1， 那说所有的房子的面积乘以 2.1 都得价格啊，在这我当前的这个数据当中啊，房子平方米乘以 2.1， 那么也就是说平方米这个特征我可以用 x 替代吧，可不可以用 x 替代？可以吧。那我最终的 y 我用价格表示，那是不是就是相当于是一个 k 呢，就变成了 2.1 乘以 x，这是不是就是你的面积跟价格之间的关系，我可以用这个东西去替代了，能理解吧？这地方能理解吧？好，那所以那我就可以干嘛，现在只要你来了一个房子面积，对吧？房子面积，那现在你是不是就可以预测价格了？能不能？你只要 2.1 乘它是不是就行了？好，那么我们这是自己去看到，或者我直接给你结果了，对吧？我直接给你结果，这个值是不是 2.1 啊？我已经给你结果了。那如果说让你去找这样的一个东关系，是不是就比较难找了吗？对不对？那你要如果说一个特征，哎，你就要去找到这样的一个 K 值到底是几吧 ？K 值那到底是几？对不对？好，那么这就是我们如果对于这种一维的啊一维的这样的一个特征和我们的这个目标值之间的关系，它就是这样的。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线性关系的定义呢，其实还不止这个。线性关系的一个函数定义，或者线性，对吧？线性关系的一种定义，它不只是一个这样的一个 KX， 而是呢还有一个东西叫加 B。 那么加 B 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好，我们就一种情况来说，如果没有 B， K 不管为任何值，只要 x 为零，都是什么？你的这个最终的这个价格是不是都是零啊？也就是说，你始终不管 k 为何值，是不是都过这个中间的这一点啊？能代入进去吧 ？x 为零，是不是乘任何数都是零啊？好，那也就是说，你 k 值不管为任何数，那 k 值不同，是不是你的趋势不一样嘛？哎，假如说你趋势是这样的，你趋势是这样的，哎，是不是它的这个始终都过这个零零这个点嘛？好，这个你也知道啊，那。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呢，有可能我的数据啊不是从这个最开始的，我有可能数据是从这里开始的，那然后呢从这里开始成一个直线的关系，那这个怎么办？那你是不是就不能说用等于 ykx 去概括了吧？那如果 x 等于零的时候，你的最终的值是不是为零啊？不是为零吗？所以我们要加上个 b， 这个 b 我们称之为什么呢？偏置。等一下我们会说这个 b 的原因，对吧？B 呢，我们可以理解成是一个偏置。好，那加这个 B 的原因是什么呢？对于这样的一个平面的来说啊，
就是为了啊加这个 b 的原因。原因是什么呢？为了更为了使对于这种一个特征，对吧，对单个特征的情况，或者说单个特征的这种情况呢更加通用。因为每个人或者每个公司你如果只有一个特征的话，你的数据是不是不一定是过这个中间这个点吗？有可能说你的这个 x 为0的时候，是不是有可能它已经有一个值了吧。所以说我们为了加 b 的话，是为了使得我们这个简单的这种定义呢更加通用啊，就是把所有的这种一个平面里面的这种直线都概括进去，这里概括也好，这里概括也好，这样也好，或者说你就是过这种点的。那如果过这种点，你的 b 是不是就为0了吧？是 b 为0啊，对不对？那加 b 就是为了使你的这种情况呢更加通用啊，更加通用，把所有的人的数据，你只要是一个特征的，我都能够用这个公式去概括出来。好，那么这是一个影响因素。那如果是多个影响因素，你现在呢是多个特征了，多个特征，那怎么办？我们刚说了，你的学习的考试成绩是由期末成绩是有什么影响的？是不是两个东西与它的一个值去相乘的吗？如果说我们的数据不止一个特征呢，再来一个特征，假如说是一个房子的这个位置，对吧？那你最后可以这样去经历吧，比如说我是用一个 K1 乘以我房子的面积加上什么 K2 乘以什么房子的一个，假如说位置，对吧，房子的位置。注意了，我现在就建立这样的关系，同时还是不要忘了这样的一个 b 啊，这个 b 也是一样的。那也说你多个特征是不是也就是找到这样一个合适的 K1,K2 来预测你最终结果，对于一维的情况是不是找到这样一个合适的 K 和 b 来预测你最终的这样的一个结果，是不是这样的？那我们线性回归呢就是去找到这样的一个东西。如果说我不告诉你这个东西乘 2.1， 那你怎么去找？是不太好找吧，对吧？我不告诉你是 2.1 乘以你的房子面积就等于它，那你是找不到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讲我们线性回归怎么定义，对吧，或者说我们线性回归怎么去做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刚给的这个数据，对吧，然后接着我们来看什么叫线性关系模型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如果在二维当中是一个直线的关系，大概成一个直线的关系，如果在一个三维的立体里面成一个什么平面的关系吧，它就真正是线性关系，你只要记住这个就行了，对吧。至于四维五维六维七维，对吧，你怎么去表示无所谓了，对吧，只要是它是线性关系，我们就可以通过一组什么属性的线性组合。什么是属性啊？就是你的特征啊。我想要找到什么呢，特征之间它的一个关系，那这个关系比如说 X1到XD 都是你这个数据的特征，那你可以有一个特征，有两个特征，也可以有十个特征、一百个特征，是不是都可以？那我要找到什么呢？每一个特征前面的这样的一个影响因素，或者说每个特征前面的这样的一个值，那么这个值我们称之为什么呢？权重。那刚才我们这里面的 K， 我们就可以用权重去替代，那一般我们就 W 去表示，这里呢也是用 W 去表示。能理解吧？这个东西我们称之为权重，其实就相当于是我给你这个特征百分之多少的权重，给你这个特征百分之多少权重，最后预测最终结果吧。好，那 W1 乘以 X1 说每个权重与你每个特征之间相乘，然后最后求一个和，是不是就得出你最终预测的结果？这就是我们的线性关系模型，对吧？我们简单啊，现在只是简单考虑的线性关系的，不考虑别的。那 W 称之为权重， B 称之为偏置项。那 B 呢我们可以理解成是 W0 乘以1，其实也是一个，就那这里 W0 乘以1是不是就相当于是 B 就等于 W 吧， W0 嘛， B 就等于 W0 嘛。好，那我们这个地方呢再继续来看，那什么是线性回归呢？这个东西其实就是线性回归。那我们来看一下，线性回归它是通过一个或者多个自变量与因变量，那什么是自变量呢？就是你的特征，是不是你的影响因素啊？这个你就把它理解成特征就行了。注意啊，因变量你就把它理解成什么目标值，能理解吧？
特征与目标值之间关系进行建模的一种回归分析啊，就是找到这种关系。那其中可以为，注意了，其中可以为一个或多个自变量之间的线性组合，是不是我们刚才的这种情况，或者我们刚才列举的这种情况吧？线性组合，我们先只考虑简单的啊，线性组合，说明它还有其他的一些情况吧？那我们先只考虑这个啊。那什么叫一元线性回归呢？就是涉及到变量只有一个，其实就是说你只有一个特征，一个目标值吧。那如果说你是多元线性回归，是什么？涉及到特征就有多个，哎，你有一个特征、两个特征、三个特征，对吧？哎，两个特征以上啊，两个特征以上的就称之为什么？多元线性回归。那么这是它简单的一些定义啊。那我们来看一下通用的公式是什么呢？哎，W0 加 W1W 跟我们刚才的公式是一样的啊，其实跟这个线性模型的一个线性关系模型的公式啊是一模一样的，没有什么区别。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讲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叫什么呢？W0 A W1 W2 W3，哎，我们把这个东西拿过来啊。现在我们先不提线性回归的东西了，不提我们预测什么东西，对吧？我们就针对于这个，我们是不是找到线性回归？是不是找到这种属性什么属性和权重的一种组合啊？和权重的一种组合来预测是吧？来预测结果，是不是就这样去叫回归吧？哎，因为它是一个连续性的值。好。那么接下来，哎，我们要讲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矩阵这个东西。那之前有没有提过这样的一个矩阵在 NumPy 当中？有没有提过？有没有提过？矩阵什么区别啊？或者说矩阵是什么样的？那这个地方我们就要来详细讲一下，为什么在我们机器学习当中老提到这个矩阵东西，对吧？我们以前都没有接触过，可能提到过什么数组啊、列表等等等等，对吧？为什么在这里我们要提到这个矩阵这个东西呢？在机器学习当中，到底它有什么用呢？这个啊，首先它的一个地位呢是非常重要的，它呢基本上是大多数算法的一个计算基础啊，这是它的一个定位，对吧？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看一下啊，在这里我们的权重是 W1 乘以 X1 W2 乘以 X2 或者说 W3 哎 W4 以及 WD 那里的特征也是 X1 到 XD。 好，那现在我们看一下正好是不是这种组合的情况，是不是这种组合的情况。好，那首先我们先来说一下数组与矩阵的之间的一个区别。数组我们先来讲一下矩阵，然后等一下再看矩阵的用途是什么。来看一下什么是数组啊，是不是你的这个组成，对吧？你的数组是不是维度可以很多吧？比如说你的零维的零维啊，零维一维二维三维四维都可以吧。好，我们直接写二维呢，然后再来个三维吧，三维，这是你数组，对吧？那零维的数组是什么意思啊？零维的数组是什么？零维的数组是什么？列表吗？就是一个数吧，是不是就是一个数啊？是不是就一个数啊？啊，不要搞错了。比如说你的五，对吧？你的六，是不是就是一个数啊？对吧？那我们这里就写一个数，不写这两个了。那一维是什么？哎，就相当于是个列表一样，只不过在 NumPy 当中，对吧？它把它类型变成什么 ？ND array 类型嘛。哎，这个地方在 NumPy 注意了啊。这个类型在后面我们的这个 TensorFlow 里面，那它也是类似的 ARRAY， 是一种 ND array 在 NumPy 当中，对吧？好，那这个一维我们就知道它是一个列表，那也说你的元素，对吧？可以很多个，对吧？假如数据，其实我们就随便举一个数字了。那二维呢，它相当于就是我们常用的这种结构吧。二维是我们常用的，对吧？你的样本行是什么，对吧？一行是你一个样本，你的这个每一列是什么吗？对，这个地方，哎，我们就是一种二维的情况。比如说我在外面再加一个括号，对吧？那这里是不是一个样本啊？那我可以再加一个样本吧？哎，你把这个数字填充，注意了，它的这个特征值是不是一样？就是说你的行是多少，特征是多少列吧？啊，你可以这样去理解，对吧？当然就是一个行和列的格式。那三维呢？啊，也非常简单。后面我们会说你到底怎么去理解三维，或者到底怎么去理解这个四维，后面我们会
结合图片的这些特征来说的。比如说这里再加一个括号，三维其实你可以理解是什么，是几种这样的一个表吧。看一下三维里面是不是一个二维，是不是你还要再加的一个话呢，是不是再加一个二维啊。你看一下这个结构是什么样的，哎，等一下啊，好，看一下这个结构是什么样的，是不是就相当于外面一个列表里面装了两个二维的吧，对吧？那也其实就相当于是你有几张这样的一个表吧，是不是相当于啊你有几张这样的表吧。好，这个后面我再说啊。那么这就是数组，对吧？数组，那么数组之间的运算是不是有很多呀？有啊，前面也讲过这些运算，对吧？有什么加法呀，也有一些乘法。好，那我们看一下数组的运算呢，也是有的，主要还是一个运算啊，数组的运算啊，我们可以有什么加法、乘法等等等等。好，加法、乘法。那么矩阵呢，首先我们来讲这个矩阵，在我们机器学习当中才提到这个东西，对吧？那么它呢是数学上的一种概念，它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重要。首先我们来确定一下，矩阵它必须得是二维的，必须是二维的啊，注意了，必须是二维。那也就是说它的结构必须是这种结构吧，是不是这种结构，二维的这种结构吧，含和列的这种结构。好，那么既然我数组也是有二维的啊，为什么我还单独抽出来这个矩阵这样的一个概念呢？那么矩阵它是一个什么，我们首先来说一下，它是满足了一些啊，满足了特定的运算需求，注意了，满足特定运算需求。那什么运算需求呢？我们直接说结果啊，我们直接说矩阵它用到的最多的就是矩阵相乘，矩阵的乘法，或者说直接写矩阵的乘法。这个包括我们现在讲的这是什么线性回归，后面的神经网络，那么它用到的最多的就是矩阵乘法。那为什么要用到它的乘法呢？它正好符合这种线性回归这种东西。那什么意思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定义是什么。矩阵乘法是不是应该有两个矩阵一起乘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个矩阵相乘它必须满足什么要求呢？这是必须得记住的啊。你前面一个矩阵假如说是 M 含啊，比如说是 M 含，既然它是一个二维的嘛，我们可以用含和列这里了，对吧？ M 含 L 列，也可以是 N 列啊，这个名字随便啊。然后你后面的这个矩阵必须是 L 含，假如说 N 列，那么它的一个特点是什么？结果是什么？是不是？哎 ，M 含和什么 N 列，也中间那个东西没了，对吧？这就是它最常用或者说最基本、最需要掌握的这样一个。是的，那具体是什么意思呢？啊，我们来看一下。假如说我们现在要用一个啊，假如说现在是对一个样本，它是不是有很多的特征吧？好，那这就是我们的样本和特征，你可以把它表示成这样的一个，我比如说我把它放到这样一个列表，或者放在一个数组里面，或者一矩阵里面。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假如说啊，我们就以这样的东西去表示，我现在有一个样本，注意了，我现在只有一个样本，现在是你的特征值，特征值，注意了，特征值，你现在有什么呢？有一个样本，一个样本的几个值为比如说1234，现在是不是一个样本？你也是二维的吧。好，现在你是不是要预测价格？假如说你现在已经知道这个权重了，我们先不考虑这个什么偏置，我们只考虑权重，你现在已经知道这个权重了，那么这个权重有多少个呀？是不是你有多少个特征，是不是都有多少个权重啊？我们就刚讲了吧，你一个特征的时候是不是一个权重，两个特征是不是两个权重，我们先不考虑偏置，那 N 个特征是不是就 W1 一直到 WN N 个权重吧。好，那也就是说你的权重数量也是一定的吧。好，你的权重数量假如说你是2222，好，每一个前面的权重是2啊，记住了，这是每一个特征前面的权重是2。那我是不是想要预测最终的价格，对吧？假如说还是一样，我要预测最终的一个目标值，那你是不是应该得出一个什么，一个样本应该是什么，是不是一个值啊？一个样本应该是一个值吧。
n 个样本就是 n 个值，哎，那我们数组呢正好就不能满足这样一个运算需求。好，矩阵正好可以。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特征值是几行几列啊，我们现在形状是什么，是不是一行四列吧，哎，那我们这个地方的是什么，相当于是四个元素吧。那我们可以把它，由于我们矩阵运算必须是什么二维的吧，那所以你这个地方也必须得理解成是二维的。要注意了，它理解成二维应该是什么样的才能得出最终的一个结果。一个结果我们可不可以这样理解，是不是一行一列，一个结果可不可以理解成一行一列，对吧，就是一个结果吧。那我们这个地方运算怎么去运算，根据这个公式应该是什么，是什么四行一列吧。那也就是说我这里面应该是这种，对吧，这种二维的形式，四行，对吧，这是第一行，这是第二行第三行第四行，然后呢外面有括号，这就是相当于是第一个特征啊，第一个特征的权重，第二个特征权重，第三个特征权重，第四个特征权重，对不对。那这个就是我们矩阵在运算的时候正好有这样的一个特性。如果说你现在，假如说你现在有 n 个样本， n 个样本去乘的话，正好那你就是多少行了，比如说你有1000个样本，每个样本都是四个特征，那你与这个权重相乘是正好点多少，100，那是不是100个样本一个值一个特征值，相当于是什么，是不是100个值啊，这100个值代表了什么，是不是就代表了你最终每一个样本的预测结果吧，都是1乘2加2乘2加3乘2加4乘2，这是第一个样本的结果吧。接着假如说我再给456789，对吧，假如说5678，那第二个样本的预测结果应该是什么，5×6+2×6+2×7+2×8吧，是不是这样的结果。好，那我们说这个数组到底能不能满足这样的要求呢，那我们来用这个 NumPy 来试一下。IPython 啊，我们把这个 NumPy 给导入进来， import 一下 NumPy.snp。 那如果说你让数组进行相乘，对吧，那我们先把这个关了啊。哎，那我数组到底能不能满足线性回归这种正好这种运算呢，啊，比如说我定一个 A 等于正好是样本，对吧，假如说还是一样1234四个样本吧，啊，四个特征嘛，然后再来一个样本5678，好，再来一个样本，这是四个特征啊，这是假如说2379，这是不是三个样本四个特征嘛。好，现在你要预测三个样本的价格，假如说我现在已经给定好你了权重，你已经知道了，能理解啊，现在我们不求权重，对吧，你已经知道权重了，权重，哎，我是权重多少呢，比如说是2222，对吧，你每个人的权重呢是一样的，当然现实情况肯定不是一样的，对吧，我们现在 B。 那么现在如果说你拿到了这个是数组的运算，那比方说 NP 里面有个这样的 multiply， 它就是指代了数组运算，我们来看一下 A 乘 B 的结果。好，我们乘错了啊，把这个我们把 B 改一下吧，把 B 改一下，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果是什么，这个结果是什么，它是怎么运算的，我们看一下，如果用这个2222的话，这样是怎么运算的，是不是每一行，对吧，你每一行都乘什么了，哎，2乘以1 2乘以2 2乘以3 2乘以4，好，正好是24688，然后这里第二行2乘以5 2乘以6 2乘以7 2乘以8，或者是2乘以2 2乘以3 2乘以7 2乘以9吧。那这种结果，或者说这种结果是不是我们想要的这种结果，不是吧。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矩阵的运算，叫 DOT。那么矩阵运算注意了，它必须得是二维的啊，所以我们的 B 呢还得去改一下，我们的 B 呢必须得改一下， B 等于我们直接把这个复制过来，好， B 等于这个。那接着我们用矩阵运算，矩阵运算在 NumPy 里面是一个 dot，
对吧？A 和 B 运算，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果，是不是正好是三个样本的预测这样的一个目标值吧？是不是正好是一个目标值？哎，那也就是说，我预测第一个样本，它的价格是20万，对吧？52万、40万，是不是这样的话，就正好能够，假如说你已经找到了这样的一个权重，你如果要计算预测价格，你是不是用矩阵一乘就行了吧？是不是非常方便啊？假如说你现在已经找到规律了，你要预测价格，哎，我是有可以拿权重与我们的特征值，要预测的特征值啊。要预测的特征值与我们的权重一乘，是不是就得出预测结果了？是不是不用那么麻烦，对吧？我要每一个便利一下，对吧？便利一下，一乘以二加上二乘以二加二乘三加二乘四吧。所以矩阵就是为了干嘛？它的发明或者说它的出现，就是为了满足我们这种运算需求，线性回归的这样的运算需求，能理解吧？这个地方啊，你要知道，矩阵就是为了满足特定运算需求而生的。它没有其他的特点，它最大的用处就是在乘法运算上面。那正好是不是就符合了我们线性回归这种运算嘛？能理解吧？线性回归是什么？是不是每个样本？注意啦，是每个样本啊，每个样本是不是都要与它相乘啊？那也就是说，每个样本都要与特征相乘，每个样本都要与它相乘，每个样本都要与它相乘。好，那么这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矩阵，对吧？矩阵的运算。好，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